有没有一款 AI 工具能够解决大部分的职场需求？最近很多朋友推荐夸克，那今天呢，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该如何使用。打开夸克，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 AI 工具箱，每个功能对应的场景都不一样，但是却能组合在一起使用。比如 AI 写作功能，支持多种格式框架，什么题材都能写。如果你是一名新媒体运营同学，你可以让它快速产出一篇新媒体运营的周报，创作一份视频号的用户调研问卷，或者让它直接写出各种爆款文案，例如网红甜品店的打卡文案，生成的文案还能随时重写润色，调整风格。完成后，你可以打开 AI PPT， 直接输入主题或上传文档。比如写一份 IT 公司2025年工作计划，它就会帮我生成大纲，一份接近30页的 PPT， 几秒钟内就完成了。不满意的还可以进行单页编辑美化，效率直接拉满。如果觉得样式不好看，直接下面点击更换模板，海量模板总有一款是你喜欢的。我的感受是 AI PPT 跟 AI 写作能够很好的帮助职场同学构建思维逻辑框架，而职场和生活日常当中遇到的问题呢，我们再通过 AI 搜索来解决。直接首页输入你想问的问题，它会汇聚全网的信息，给到优质答案。比如说 CES 2025这次出现了哪些黑科技， AI 就能自动帮你总结出关键信息。除了工作以外，还可以借助 AI 搜索制定出游计划。当我搜索日本1月份哪里最适合看雪，它不仅直接给出了答案，而且给了我最容易看懂的图文笔记。横向比较了目前主流的 AI 搜索后，我觉得夸克的体验是最好的。一般的 AI 搜索只会给出文字总结，对我的帮助相对有限，而夸克的搜索好像更懂我，能判断出我的意图。比如说这些延伸出来的问题就完全打在我的心坎上，不仅回答了我看雪的问题，同时推测出我真实的需求其实就是一个旅游攻略。从 AI 搜索、内容创作到 PPT 生成，配合夸克网盘用来实现工作文件的多端同步，简直是一站式的生产力工具，让效率直接飙升。现在不需要再频繁的切换使用不同的 AI 工具，在一个地方就可以搞定。有任何问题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是瑞格纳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